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最近航天圈最热闹也最尴尬的事，莫过于美国阿尔忒弥斯2号载人绕月任务了。4月2日，猎户座飞船载着4名宇航员顺利升空，本该是人类时隔53年再次载人奔月的高光时刻，结果没高兴多久，就传来一个让人哭笑不得的消息。飞船上的厕所居然出故障了，说出来大家可能都不信。就在发射前执行这次任务的宇航员还在接受采访时感慨，猎户座飞船上的太空厕所是他们这10天绕月之旅中唯一一个能拥有片刻独处空间的地方，能在狭小的飞船里有这样一个私人角落，他们觉得特别幸运，特别满足。结果呢？话音刚落，飞船一升空，这个被宇航员寄予厚望的独处圣地就掉链子了。谁也没想到，美国耗资1000亿打造的载人绕月飞船居然栽在了一个小小的厕所上。很多网友看完都笑了，这也太尴尬了吧！10天的太空之旅，宇航员连如厕都成了难题，他们到底该怎么解决？今天我就用最通俗最易懂的话给大家把这件事彻底讲明白。猎户座飞船的厕所到底出了啥问题？宇航员在太空失重环境下没了正常厕所该咋如厕？除此之外，我还要跟大家聊聊美国时隔53年为啥急着重返月球，花了930亿美元还不停追加成本，到底图啥？结合当下最新航天热点，一次性给大家讲透，全程无废话，全是干货，看完绝对让你直呼震撼。首先咱们先梳理一下这件事的来龙去脉，先搞清楚猎户座飞船到底有多受关注，再看这个厕所故障到底有多尴尬。4月2日，美国 NASA 发射了猎户座飞船执行阿尔忒弥斯2号载人绕月任务，这可不是一次普通的航天任务，这是自1972年12月阿波罗17号载人登月任务结束后，人类时隔整整53年再次执行载人绕月飞行任务。大家可以想象一下，53年半个多世纪过去了，人类终于再次有宇航员坐着飞船奔向38万公里外的月球，这件事自然吸引了全世界的目光。不管是航天爱好者还是各国的航天机构，都在密切关注着猎户座飞船的一举一动，期待着它能顺利完成绕月任务，为人类载人重返月球迈出坚实的一步。然而，就在全世界的目光都聚焦在猎户座飞船上，看着它腾空而起，朝着月球飞去的时候， NASA 方面却悄悄发布了一个消息，语气轻描淡写，说猎户座飞船出现了一些小问题，其中最显眼的就是飞船的厕所系统出故障了。不过 NASA 特意强调这个问题不是非常严重，不会影响整个任务的推进，让大家不用太担心，但只要稍微想一想就知道，在太空飞行中任何一个小故障都可能引发大麻烦，更何况是厕所这种和宇航员日常生活息息相关的设施。这可是10天的旅程，4名宇航员吃喝拉撒都要在飞船上解决，厕所出问题可不是小麻烦那么简单，说难听点简直是干大到极点。那么猎户座飞船的厕所到底出了什么具体故障呢？根据美国太空新闻网站、纽约时报等权威媒体的报道，故障的具体原因已经查明，是飞船上的太空马桶出现了风扇卡滞的问题。可能很多人不知道，太空马桶和我们地球上的马桶不一样，它不是靠重力工作的，而是靠风扇产生的吸力把排泄物吸走，这样才能在失重环境下正常使用。现在风扇卡住了，就意味着尿液收集功能直接失效了。简单来说，宇航员想小便厕所没法正常收集，相当于这个厕所的半条命没了。不过还好，有一个好消息，虽然尿液收集功能坏了，但厕所的排便功能还是正常的，也就是说固体排泄物还能正常处理。大家可别小看这一点，如果连排便功能也没法使用，那麻烦可就大了。要知道，这次绕月任务整整要持续10天，4名宇航员在飞船上每天都要产生排泄物，如果排便也只能靠应急方式，那飞船里的环境可想而知，不仅尴尬，甚至可能影响宇航员的身体健康和任务状态。这里给大家补充一个小知识点，在太空中，宇航员如厕本身就是一件非常艰难的事情，和我们在地球上完全不一样。因为飞船处于失重状态，任何东西都会漂浮在空中，排泄物也不例外。如果没有专门的设备处理，很容易漂浮在飞船里，不仅不卫生，还可能影响飞船的仪器正常工作。所以太空马桶的设计非常复杂，不仅要靠风扇吸力收集排泄物，还要有专门的储存和处理系统，防止排泄物泄漏。而这次猎户座飞船的厕所偏偏就在最关键的尿液收集环节出了问题，也难怪网友们会调侃，美国耗资1000亿，连个太空厕所都没做好，既然厕所的尿液收集功能坏了，那宇航员们该怎么
么解决小便的问题呢？其实 NASA 早就想到了应急方案，猎户座飞船上携带了应急备用集尿袋，说白了就是专门用来应急收集尿液的塑料袋。一旦厕所的尿液收集功能失灵，宇航员就只能用这个应急尿袋来解决小便问题。说起来也挺有意思，这个应急方案并不是什么高科技，而是当年阿波罗载人登月飞船就用过的方法。半个多世纪过去了，美国的航天技术虽然有了很大的进步，但在应急如厕这件事上居然还在沿用几十年前的老办法，不得不说确实有点让人意外。可能很多人会问，国际空间站上的宇航员尿液不是可以回收循环利用吗？为什么猎户座飞船不采用这种技术？其实答案很简单，成本太高，而且猎户座飞船的任务周期只有10天，不需要这么复杂的系统。国际空间站上的宇航员要在太空停留几个月甚至几年，尿液回收循环利用可以节省大量的水资源和物资，非常有必要。但猎户座飞船不一样，它只是一次10天的绕月飞行任务，不需要长期停留，所以就没有设计尿液回收循环系统。那宇航员用应急尿袋收集的尿液最后怎么处理呢？答案更简单，直接排放到飞船外的太空中。因为尿液的主要成分是水和尿素，排放到太空中会在极低温环境下迅速冻结，然后消散在宇宙中，不会对飞船和地球造成影响。不过大家要注意，固体排泄物可不能这么处理，和尿液不一样，固体排泄物不能直接排放到太空中，一旦排放很可能会漂浮在飞船周围，甚至可能撞击到飞船，引发安全隐患。所以固体排泄物会用专门的收纳袋收集起来，密封好，等到飞船返回地球后再进行统一处理。这里给大家补充一个最新的热点细节，根据 NASA 最新发布的任务进展，猎户座飞船的厕所故障目前已经得到了初步解决。地面团队通过远程指导，让宇航员对卡住的风扇进行了简单的调试和清理。现在尿液收集功能已经勉强恢复，可以正常使用了，但还是存在一些小隐患，需要宇航员随时关注。即便如此，这次厕所故障还是让美国 NASA 陷入了尴尬的境地。毕竟这是人类时隔53年再次载人绕月，全世界都在看着，结果飞船刚发射就出了这样的低级故障，难免会让人质疑美国的航天技术是不是真的像大家想象中那么强大。其实除了厕所故障，猎户座飞船在飞行过程中还出现了一些其他的小问题，比如部分仪器的信号不稳定，不过这些问题都没有影响到任务的正常推进。NASA 方面也多次强调，这次任务的核心目的就是测试猎户座飞船的生命保障系统在深空环境中的可靠性，所以出现一些小故障其实也是预料之中的事情，只要能顺利解决，不影响宇航员的安全和任务的完成，就不算失败。聊完了尴尬的厕所故障，相信很多人都会有一个疑问，上一次美国载人登月还是1972年的事情，整整53年过去了，美国为什么现在突然急着实施载人重返月球计划，花了930亿美元，而且成本还在不断增加，明明进展不顺利，却还要硬着头皮推进，到底图啥？要搞明白这个问题，我们首先要了解一下美国的阿尔忒弥斯载人重返月球计划。阿尔忒弥斯2号载人绕月任务是这个计划的第2步。在这之前 NASA 已经在2022年12月实施了阿尔忒弥斯1号无人绕月飞行任务，主要是测试猎户座飞船和太空发射系统火箭的可靠性，为后续的载人任务铺路。按照 NASA 现在公布的计划，他们将会在2027年实施阿尔忒弥斯3号任务，主要是在近地轨道进行月球着陆器的交会对接试验，看看着陆器能不能顺利和飞船对接。然后在2028年实施阿尔忒弥斯4号任务，真正将宇航员送上月球表面，实现美国宇航员重返月球的目标。距离上一次阿波罗登月整整过去了5-6年，可能很多人不知道，这次阿尔忒弥斯2号任务还创造了很多第一次，算是这次任务的几个小亮点。比如这是猎户座飞船和太空发射系统火箭的第一次载人飞行任务，而且还是载人绕月飞行。再比如这次任务中有一名女宇航员，她将会成为人类历史上第一位飞越月球的女性宇航员。除此之外，还有第一位飞往月球的非裔美国人，第一位飞越月球的加拿大人也将在这次任务中诞生。说到这里就不得不提一下，加拿大这次任务中有1名加拿大宇航员参与，这也是加拿大历史上第一位绕月飞行的宇航员。在美国的帮助下，加拿大也成为了世界上第2个由宇航员执行绕月飞行任务的国家。而美
美国之所以带上加拿大宇航员，其实也是为了拉拢盟友，共同推进重返月球计划，分担一部分成本和风险。但即便有盟友帮忙，美国的阿尔忒弥斯计划进展也并不顺利。根据相关报道，截至目前，这个计划已经花费了930亿美元，而且由于技术难题不断，供应链出现问题，成本还在不断增加。有专家预测，等到2028年实现载人重返月球，整个计划的总花费可能会超过1500亿美元。花费这么多钱，进展又不顺利，美国为什么还要执着于重返月球呢？其实核心原因主要有2个，一个是怕被中国超越，另一个是为了走向更远的宇宙。这2个原因相辅相成，也是美国急着重返月球的根本动力。先来说第一个原因，怕被中国超越，保住自己的航天霸权地位。这些年来，中国在航天领域的发展速度非常快，尤其是在探月方面取得了一个又一个突破。从嫦娥1号到嫦娥6号，我们从无人探测月球到实现月球正面采样返回，再到实现人类历史上第一次月球背面采样返回，一步步从跟跑走到了并跑，甚至在一些领域已经实现了领跑。更重要的是，中国已经明确制定了载人登月计划，计划在2030年之前发射孟舟载人飞船，把中国航天员送上月球表面，实现中国人的第一次载人登月任务。大家可以算一下，美国计划在2028年实现载人重返月球，中国计划在2030年之前实现载人登月。两者的时间差非常小，如果美国不能按时实现载人重返月球，或者进展缓慢，那么中国就很有可能成为21世纪第一个实现载人登月的国家，成为历史上第2个实现载人登月的国家。第一个是美国。对于一直以来占据航天霸权地位的美国来说，这是他们绝对不愿意看到的局面。他们不甘心被中国超越，不甘心失去在航天领域的主导权，所以才急着推进阿尔忒弥斯计划，想要赶在中国之前实现载人重返月球。而且中国除了载人登月计划，还制定了更长远的月球科研站计划，这更是让美国感到了压力。根据中国航天的规划，嫦娥7号探测器将会在今年2026年发射升空，随后在2028年前后发射嫦娥8号探测器。这2个探测器都会登陆月球南极，其中嫦娥7号的核心任务就是在月球南极寻找水的证据。大家都知道，水是人类在月球长期停留的关键，找到水才能为后续的月球基地和科研站建设奠定基础。嫦娥7号和嫦娥8号将会在月球上构建月球科研站的基本型，随后我们将会在2035年建成国际月球科研站的基本型，邀请世界各国参与合作。到2045年，我们将会逐步把它建设成为一个拓展性、可持续运作的科研平台，让月球成为人类探索宇宙的前哨基地。这里给大家补充一个最新热点。根据新华网2025年4月23日的报道，目前已经有17个国家和国际组织、50多个国际科研机构加入了由中国发起的国际月球科研站合作。越来越多的国家开始认可中国的航天实力，愿意和中国一起探索月球、探索宇宙。这也意味着中国在月球探索领域的影响力正在不断提升，这更是让美国感到了危机感。美国很清楚，如果自己不去推进载人登月，不去建设月球基地，那么在未来的10到20年里，中国在月球探索领域的优势将会越来越明显，两者之间的差距也会越来越大。到那个时候，美国想要再追赶就很难了。所以在这样的背景下，美国不得不硬着头皮花费大量的资金和精力推进载人重返月球计划，哪怕进展不顺利，也不能停下脚步。接下来我们再来说第2个原因，美国重返月球也是为了走向更远的宇宙深空做准备。大家都知道，人类的终极目标从来都不只是月球，而是遥远的宇宙星辰大海，比如火星、木星，甚至更远的星系。但以人类目前的航天技术，想要走向宇宙深处，还面临着很多难题，其中最大的难题就是燃料和物资的运输。以火星为例，现在人类的飞船想要从地球飞往火星，需要飞行半年多的时间，而且在飞行过程中需要消耗大量的燃料、食物、水等物资。如果想要实现载人登陆火星飞船，就需要携带更多的物资，飞船的重量就会大大增加，这就需要运载能力极其巨大的火箭才能将飞船送入太空。而目前人类还没有这样的火箭技术，这时候月球就成为了人类走向宇宙深处的天然跳板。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月球的引力只有地球的1/6，而且月球上没有空气阻力，这就意味着同样重量的飞船从月球表面起飞需要的推力远远小于从地球表面起飞需要的推力。举个简单的例子，
一艘重量为10吨的飞船从地球表面起飞，可能需要推力达到数百吨的火箭才能实现，但如果从月球表面起飞，只需要推力几十吨的火箭就可以顺利升空。这就是月球的优势，它可以大大降低飞船起飞的难度和成本，为人类前往更远的宇宙提供了可能。美国的计划是未来在月球上建造月球基地和月球科研站，然后利用月球的优势实现太空补给。具体来说，就是载人飞船从地球发射时不需要携带太多的燃料、食物、水，而是轻装上阵，先飞到月球，然后在月球基地里补给燃料、食物、水等物资，加满油备足粮之后，再从月球表面起飞，满载着物资奔向火星或者更遥远的宇宙深处。除此之外，还有一种方案，先发射轻装上阵的载人飞船飞到月球轨道，然后安排货运飞船从月球表面起飞，货运飞船上装满燃料、食物、水等物资，飞到月球轨道，给载人飞船进行太空加油和物资补给。补给完成后，载人飞船再朝着火星飞去。这样一来，就可以大大减少载人飞船从地球发射时的重量，降低发射难度和成本，让人类前往火星变得更加可行。可能很多人会问，中国是不是也有这样的计划？答案是肯定的。中国的月球科研站计划不仅仅是为了探索月球，更是为了给人类走向宇宙深处搭建一个前哨基地。我们计划在月球上开采资源，利用月球的优势实现物资补给，为未来的火星探测、深空探测奠定坚实的基础。其实不管是美国的阿尔忒弥斯计划，还是中国的探月计划、月球科研站计划，本质上都是为了探索宇宙的奥秘，为人类的未来寻找更多的可能。只不过两者的发展思路有很大的不同，中国坚持独立自主，稳步推进，不追求速度，只追求质量和安全，一步一个脚印，不断突破核心技术，而且愿意和世界各国合作，共同探索宇宙。而美国则更注重抢占先机，想要保住自己的航天霸权，不惜花费大量的资金，哪怕出现一些技术故障，也要硬着头皮推进。回到猎户座飞船的厕所故障这件事上，其实也能看出一些问题。美国的航天技术虽然整体实力很强，但在一些细节上还是存在漏洞和不足。这次的厕所故障看似是一个小问题，但却反映出美国在飞船设计、质量检测等方面可能存在一些疏忽。毕竟这是载人绕月飞船，任何一个细节的失误都可能危及宇航员的生命安全，都可能导致整个任务的失败。相比之下，中国的航天任务一直坚持严谨谨慎万无一失的原则，从嫦娥1号到嫦娥6号，从神舟飞船到空间站，每一次任务每一个环节都经过了反复的测试和验证，尽量避免出现任何失误。就像我们的嫦娥6号执行人类首次月球背面采样返回任务，难度极大，但整个任务一气呵成，没有出现任何差错。这也充分证明了中国航天技术的成熟和可靠。当然，我们也不能贬低美国的航天成就。美国作为世界上第一个实现载人登月的国家，在航天领域确实有很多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他们的一些技术和经验也为人类的航天事业做出了很大的贡献。我们应该客观看待中外航天事业的差异，既要看到自己的进步和优势，也要看到自己的不足，取长补短，不断提升自己的航天技术。而且，航天事业从来都不是一个国家的事情，而是全人类共同的事业。不管是中国还是美国，不管是载人登月还是深空探测，每一次突破，每一次进步都值得全人类为之喝彩。因为人类探索宇宙的脚步从来都不会停止，我们的目标是遥远的星辰大海，是为人类的未来寻找更多的希望。最后我想说，这次猎户座飞船的厕所故障虽然尴尬，但也让我们看到了航天事业的艰难和不易，哪怕是一个小小的细节都可能影响整个任务的推进。而中国航天之所以能一次次取得成功，就是因为我们始终保持着严谨谨慎的态度，始终把安全和质量放在第一位。未来中国将会继续推进载人登月计划、月球科研站计划，继续探索宇宙的奥秘，为人类的航天事业贡献中国力量。也希望美国的阿尔忒弥斯计划能够顺利推进，早日实现载人重返月球，和中国一起共同推动人类航天事业的发展。感谢大家的收看，也感谢每一位关注航天知识中国航天的朋友。希望大家能够理性看待中外航天事业的发展，为中国航天的每一次突破送上最真挚的祝福。未来中国航天还会带给我们更多的惊喜，让我们一起期待，一起见证。感谢收看。